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中嘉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要先带你来看发生了哪些事。画面上是基隆中元祭的开灯仪式，上千盏的普渡宫灯瞬间大放光明，象征在农历七月为好兄弟引路到阳间来接受供奉。这项传统仪式每年在农历六月二十九号晚上举行，府会贵宾云集，包括副市长邱佩玲、议长童子伟、轮值主普的张廖简信宗亲会理事长廖大明、主委张通荣及立法委员林佩祥、王正旭和基隆多位市议员等贵宾，大家都以恭敬虔诚的心共同来参与开灯。开灯的仪式就是代表中元普渡第一天啊，让我们的好兄弟哈都出来来在基隆玩啊，就游行的，叫预备我们这170年哦，这清朝明治时代还国民政府到现在政府都非常重视这活动，所以我希望哈大家都能出来哈，到处来走一走哦。基隆今年的中元祭非常热闹，我非常感谢啊文化光节哈邱局长大力支持，谢谢各位。今年是第170年了，非常谢谢张廖简宗亲会扮演今年最重要主普坛的角色。我觉得很感动，是这是我第二年参加，第一年非常忐忑，第二年觉得回到自己的家一样。那我觉得办这样的活动最重要的是慎终追远之外，其实多了一个慈悲和包容，慈悲跟包容还可以让这个社会更祥和。那很希望今天是中元祭的第一个活动的开始，也希望这些活动顺利，也确保这一个月的活动都圆满顺利，带给基隆人平安顺利。也是我们基隆年度最重要的盛事，那我想为老大公开灯，为老大公，为普渡，为这个兄弟们引路，我想让大家平安健康是我们基隆非常重要的文化。农历的这个七月一号这个中元祭也是我们国家第一号这个无形文化资产，也现在被列为交通部12大重大庆典之一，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文化传承，我想对基隆人来说非常重要的一个形式意义，希望大家都平安，台湾平安，基隆平安，大家平安。开灯仪式后还有精彩的祥狮献瑞舞狮表演，并向观众群撒糖果，吸引民众争相拍照录影。在市政府文化观光局和主普的张廖简信宗亲会全力合作下，中元祭的各项传统庆典将陆续展开，保留百年祭典科仪之外，也带领民众来认识这项传承了170年中元祭的慈悲精神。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基隆老大公庙开龛门，也就是俗称开鬼门的那一刹那，全场记录的摄影机和照相机拍个不停。今年国历8月4号，农历7月初一，老大公庙举行开龛门祭拜仪式。基隆中元祭迈入第170年，由张廖简信宗亲会轮值主普，基隆市副市长邱佩玲以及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陪祭。在揭示仪式后，老大公庙主委奉上开门钥匙，由主普的张廖简信宗亲会主委，也是前市长张通荣写下开龛门的时辰和姓名，紧接着就进行重要开龛门仪式，迎接老大公好兄弟到阳间接受供奉，也宣告长达一个月的基隆中元祭活动正式展开。尊重，我觉得
是一座海洋城市，四百年来许多国家造访，不同族群移民，这里的人们来到台湾的第一站就是我们基隆。基隆的先人们面对外国发起的战争和族群矛盾起的械斗，在这块土地上有着未知的命运还有苦难，这是我们过去的历史。这些逝去的先人就是老大公。我们怀着敬意还有感恩，希望借由百年传承的科仪祭典与过去的历史和解。农历七月，我们好好款待过去逝去的先人，也感谢这是中原族谱的张廖简中心会。张廖简中心会，甲婆仔江虾姐，你好。基隆中原祭也是国家重要的民俗祭典活动，重头戏放水灯游行活动将在国历8月17号晚上7点举行，当天晚上11点在八斗子望海巷施放水灯头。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在队友琼斯杯中华队女篮国手陈玉洁助攻下，议长童子伟运球如入无人之地投篮得分，获得大家的喝彩。2024第30届基隆一信杯3-3斗牛赛8月3号在七堵明德国中热闹开打。那感谢大家来这个参加我们这个活动，来参加这个比赛啊，我们希望可以借由这个比赛啊来这个。一方面以球会友，一方面呢借由比赛来提升我们自己的球技，让我们更加的完美啊。那比赛是一个竞争啊，有竞争才有进步。刚刚我们这个执行长也有讲啊，这个输了大家当场有犯觉得不对的要当场讲，不要打完了以后再去抗议啊。那大家要有风度啊，这个比赛要有君子风度，人生就是一场比赛啊。包括议长童子伟和市长谢国良都先后到现场致意，肯定基隆一信的用心，也为参加3-3篮球赛总共252队的选手们加油打气。虽然我的身高身材看不出来，可是我小学6年级的时候一信杯第4名啊。啊，是，知道为什么吗？3打3就找一个高的跟你一对就好了嘛，对，要有人抢篮板，啊，有人投篮准，我负责洗球。所以一信杯获胜的关键有很多，除了你个人的技术非常厉害，或是有很高的队友，或是有很强的朋友，或是你们三个默契很好，也可以像我一样找两个很棒的队友，好吧？三打三是这样子的精神。可是我当初其实是非常热爱篮球的一个小朋友，所以非常敬佩一信杯可以办30年。我今天本来想找我那时候的那个衣服出来，因为他每一年都发一件衣服 T 恤，可是真的说真的，这日子实在太久，好难找，找不到。但是我想要肯定一下一信，这样子对我们一个篮球运动长期的一个支持。你想想要一件事情要做30年，真的非常不容易，给主席跟副总一个掌声好不好？啊，非常感谢黄主席、黄董事长对于我们篮球界的付出。国良未来跟林佩祥委员也预计引进 SBL 篮球队进入到基隆来，能够成为基隆在地的球队，让我们一起努力，让篮球更好，让基隆更好。谢谢大家，谢谢。议长童子伟除了为参赛选手们摸彩之外，更和琼斯杯中华队女篮国手陈玉洁组队，和明德国中校长徐仁斌以及一信合作社副总林坤煌等人一起下场打友谊赛，气氛非常热络。琼斯杯中华队女篮国手陈玉洁小时候就曾经来参加过一信杯3-3斗牛赛，能够再度获邀参加非常开心。我第一次参加一信杯是在我国小3年级的时候，然后当时其实是没有国中组，那我又是唯一一个就是跟着男生报队的女生，所以当时我是觉得很新奇，然后也是我第一个生涯第一个篮球杯赛，所以那当时是还蛮认真看待。但虽然因为年纪差距，我们跟我的队友们都是我的家人，对，然后我们是以全输的状况，然后就是结束了那一年。但其实对我来说是一个很棒的经历，是因为我们很勇敢的去挑战自己，
主办单位也鼓励青少年朋友借由斗牛赛能够以球会友，相互切磋球技。记者吴俊松、张志佳采访报道。跟到那边、都会积水积蛮高的。这种正常，就是比较低洼的。我都叫我个出去过，拿回来机会来跑步会显示会把排水做，还给我排水做好。安乐区、中山区多位市议员跟立委林佩祥、基隆办公室秘书长沈义传及安乐区多位里长陪同市长谢国良会勘这条连接到安乐市场的乐一路81巷。由于这里是买菜民众的重要通道，但因为产权为私人所有，十多年来道路破损、排水不良的问题让地方很困扰。刮天啊，有要最应该嘞！我知啦，我常常塞车最加多。哎呀，这水啊，因无这沟啊无通嘛，啊，拢这拢这规堆都足悬啊哩嘛。哎呦，我上来买菜拢。来过一下。多年的问题终于有改善的机会，在多次会勘下，市长谢国良带领公务处排除万难，结合里长议员共同协助，将尽速取得私人土地同意书来进行路面重铺改善工程，也获得地方民众和里长的大力肯定。这个安乐市场附近的这些市场的道路长期以来都凹凸不平，那不管是市场的民众在地的，今天大家都看到很多里长都到来，非常关心。那我们会这个等一下工程的细节再请陈耀川处长来跟大家说明。我们今年的铺路预算相当充足哦，连追加预算一共有2亿新台币以上，所以我们会把路铺平，因为这个就是我们市府应该做而且要做的一个工作。我们的预算充足，一定可以把这些工作做得足够好，来跟大家报告。有关于乐一路81巷的这个现有巷道的一个铺路哈，因为它这个现有巷道是属于之前已经有指定过建筑线的现有私人的道路了。那我们在取得土地同意书之后，我们早一天哈，就是安乐市长这边，礼拜一休息的时候，我们早一天来进行一个整个抛铺重出。那预计是在2个月之内可以把它抛铺重出完毕。这条巷道私人道路之前十几年都没有办法去铺设、去重设，也感谢小爱爸爸，他这次真的是有心来会勘的，已经3次了。这次决定就是一定，只要取得土地所有权人同意，我们就可以重新再铺路了。这也是这边的住户的希望。市长谢国良强调，今年的铺路预算有2亿元以上，相当充足。市府会积极倾听民意，把道路铺平，来维护人车的通行安全。记者黄志生、陈淑平，基隆报道。喂，淑琪啊，你怎么还没到嘛？我们3缺1嘞，在等你一个。你在银发据点？啊？银发据点是什么？基隆市银发人才服务据点，提供多元化服务项目，包含求职登记、个别化咨询、履历见证及就业媒合、就业前准备课程、交流研讨会、征才活动、职场体验等各项活动哦。银发活动，世代共荣。因为可以快速通过，优先礼让行人的那种感觉。市长，你被挡住了。好，我来把它搬开，我来把它搬开。哇，好重！好了，可以走了。
各位市民好朋友，你会担心像刚刚的许愿一样，想要进出的时候，结果都被盆栽都挡住了吗？我们七月一号开始有一个盆栽整洁的专案，我们将会用绿脚丫来代替行人需要净空的空间，让您可以有一个更舒适、更安全的行人空间。请一起响应我们的绿脚丫，来代替我们的盆栽。盆栽摆放要不妨碍交通，不滋生蚊虫，不制造脏乱。为了我们的干净家园，我们的盆栽要整洁哦。哇，这款酒好美又特价，刚好可以买来下周末的舞会上喝。等等，在网络、邮购、自动贩卖机、无人商店等地方买卖烟酒，没办法知道买东西人的年龄，所以是禁止的哟。什么？还要罚钱？疑似有烟酒未依法贩售，可拨打检举专线0800-867-890。还有，购买酒类时，酒瓶上有这个优质酒类认证的标章，就会更有保障哟。网路禁销烟酒，优质酒类认证有保障。基隆市政府提醒您。国民党主席朱立伦计划八月三号陪同市长谢国梁在仁爱市场享用美食小吃，也进行市政建设宣讲活动，不过却引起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质疑被欺负，因为媒体联访区的地点就选在他们家开设的通信行旁边。老是觉得被欺负的感觉，就是因为爱山路十五号就在我们家店门口嘛，好，我们家店门口是十三号、十五号连在一起，而且旁边并没有出入口，所以我总是觉得有一点委屈。那如果他们要办什么地方，我觉得我最重要的是我们比较关心的是安全的问题啦，因为比较拥挤，仁爱市场人流也很多，那希望大家可以互相尊重。我们在这边还是呼吁我们双方的支持者或朋友，大家可以互相尊重，保持一个理性表达意见的空间跟权利，这是我比较在意的。那至于你要怎么宣讲，我想这几天大家有看到新闻，在高度的媒体舆论压力之下，大家的这个监督，包含议员、包含民众、包含媒体，让我们的市政陆陆续续的回归正轨，我想比较重要，而不是请国民党的高层或是外地人不了解基隆的人来对基隆做不了解的论述，我想基隆人不会接受。这几天大庆大城的铺路，跟安乐市场今天的记者会要铺路，我想这都是回归市政最好的方式，这才是理性回归市政，而不是一手说要回归市政，另外一手又很多的这个造成很多的舆论，然后造成一些譬如说有我们昨天很多朋友认为有一些挑衅的行为，然后再来发动网军来骂我们，我们从头到尾挑衅了什么事情，或说了什么事情？爱山路这么长，甚至二信合作社都在那里。过去到现在，如果我想我们家族跟二信或是谢国梁家族市长的家族，我们都有三代的交情，所以永安通信跟二信，包含我爷爷在20年前都是二信的监事主席，谢修平主席是理事主席。过去二信中学毕业，商科二三十年前商科毕业的是很多都会到二信合作社上班，机械科、电机科毕业的很多都会到永安通信上班，所以我是不是委屈？我是不是老是被欺负？我想社会媒体大家自有公断。对此，市长谢国梁强调，这真的是一个天大的误会，他们真的不知道受媒体联访的地点是在议长家族开设的通信行旁边，他们愿意调整地点，不过可能会委屈访问的媒体记者朋友们，请大家见谅。我要跟大家报告，我觉得这个真的是一个天大的误会。我们以前都是约在彩券行隔壁，因为那边有一个适合的联访区，那我们在了解这件事情以后，我想我们会调整那个汇合的地点联访区，到比如说爱山路跟人事路的路口，
来进行联访，因为重点是我们要在二楼吃东西，一楼只是简单接受访问，所以在哪里访问的地点是没有关系的。只是如果今天有要做这则新闻的媒体朋友，也可以去现场先看一下。那就是可能要跟各位记者朋友礼拜六早上要说声抱歉，因为如果我们要在爱山路人事路做联访的话，前提又是不可以影响到采买的民众跟吃东西民众的通道，那可能我们的脚架架完以后，可能我们的记者朋友大哥就会站在爱山路或人事路的路上才能来完成采访，或者是如果有更好的采访区也请跟我们一下。但我们绝对一开始是不晓得说原来彩券行隔壁就是童子伟议长家族所经营的通信行，这一点我们是不是那么了解的。那第二点就是说我们愿意调整地方，那只是说到时候媒体联访的时候大家会稍微比较困难一点，在此先跟各位媒体说声抱歉。记者吴俊松、黄日升、陈淑平采访报道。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市长谢国良以及立委林佩祥和市议员蓝敏煌、曾纪言、郭美秀、秦真及宋伟立等人一起享用仁爱市场里面无名面馆著名的男子汉蚵仔盖饭和女神虾扯蛋等美食小吃，大声称赞。朱立伦本人也非常喜欢吃仁爱市场一楼卖的咸汤圆，和市长谢国良、立委林佩祥以及议员们一起力推仁爱市场里面的美食小吃，同时宣讲市政建设成果，包括为仁爱市场争取冷气设备改善经费、中山区大庆大城社区道路重铺等等。而虽然吃得很开心，但是谢国良和朱立伦还没抵达仁爱市场的时候，罢免拆梁的团体和反罢免挺善良的团体两边人马就已经在一楼举牌卡位互呛，幸好在警方调节劝离下没有发生冲突。因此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和市长谢国良除了回应议长童子伟的抗议特地把媒体联访区更换位置之外，也希望所有团体要用理性和平的方式来表达自身的诉求，不要把更多的仇恨建筑在这有爱的城市之上，更呼吁大家在未来可预见的投票一定要站出来投下不同意票。是在国良的带领之下，把基隆的这些美食、基隆的这些美好的地方不断的推展出去。那仁爱市场我跟国良已经来吃过好多次了啊，那特别今天再一次来，那我也希望所有的基隆的好朋友看到我们基隆是一个充满爱、充满这个友善环境啊，甚至说我们是说这是一个最和平的地方。那我们希望大家用这样的心情来支持基隆，来爱基隆。那同样的，我们对市长应该要肯定，不要用任何的恶意啊，用罢免的方式造成基隆人的一些困扰，这是我们的共同的心情。非常谢谢我们的朱立伦主席哈，今天来到基隆啊，力挺国良，而且用具体的行动来支持基隆的发展，并且推广我们基隆的美食。这两天我们看到了很多跟踪、骚扰、尾随，但是我们越来越看不到国良不适任的讨论跟理由，然后我们看到越来越多的人格攻击，而不是在为所谓的市长是不是任进行深入的讨论。那我想来跟大家报告，我觉得基隆的市民是良善的，并不喜欢看到这些负面的攻击。那我们在这边也呼吁所有的团体用理性和平的方式来表达自身的诉求，那不要再把更多的仇恨建筑在基隆这个有爱的城市之上。第二点，我们也还要再一次的呼吁大家，在未来可预见的投票一定要站出来投下不同意票。我想我们大家都很清楚，这一次的基隆罢免投票不只是关心到基隆，更关心到台湾整个政局的未来。假如这一次的罢免案通过，国良不幸被罢免，那我们相信在明年2月1号开始，
一定有所谓的大罢免潮，也有非常多非常多的立法委员即将被罢免，而这我相信绝对不是台湾民众所乐见的。所以我呼吁大家在未来的投票一定要站出来，用实际的行动来表达希望台湾的政局稳定，投下不同意罢免这一票，让我们的城市充满爱，而不是用仇恨来堆叠这个城市的未来。谢谢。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和市长谢国良、立委林佩祥等人，除了开心的和无名面店老板合影留念之外，也和现场吃小吃的民众握手寒暄，更多人也为市长谢国良加油打气。记者吴俊松机动报道。中山区协和文化亲子健康公园，大白天不少家长带着小孩来这里玩耍，不过现在却传出男子遭人砍伤事件。有一点会害怕，对，但可能会尽量少一点来。那你比如说见警率还是一般的巡逻的状况，就是说那重点是他是随机偶然还是经常性。都安尼家己后面出来安尼唔好。案发现场铁栏杆还留下血渍。三号晚间9点，38岁邱姓男子疑似和他人发生争执，导致手部遭到砍伤，跑到外头向家长求救。民众见他满身都是血，吓坏了，赶紧报案。夜间遭不明人士砍伤案，基隆市警察局第4分局接获报案后，立即派遣辖区派出所及侦查队警力前往。到场发现有一男子手部遭割受伤，非遭砍伤，为生命迹象稳定，本分局立即成立专案小组。男子受伤之后跑了将近400公尺到附近公园人多的地方求救。当天晚上市议员施伟正接获民众陈情，到现场了解后发现亲子活动公园竟然没有任何一支监视器能够还原现场。我们也发现在这样子有许多亲子来到现场休闲娱乐的场所，既然没有任何一支监视器能够还原当时发生的状况，要请基隆市政府好好的来反思。我们不是将预算全部都编列在我们开拓亲子空间，还要能够保障亲子空间游玩的安全，并于3小时内迅速查获涉案犯嫌到案，经代反厘清双方系因系故发生纠纷，非遭不明人士伤害，全案依法扩大侦办中。案发后警方查缉到行凶男子到案说明，双方疑似因为停车发生口角才会演变砍人伤害案，只是原本亲子休闲的场所却发生了喋血案，也让家长神经紧绷，质疑辖区的治安不平静。记者黄少明吉隆报道。以上就今天的中嘉新闻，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知道基隆市政府各单位正在推动哪些重要政策、大型活动或是社会福利措施吗？关心市政自会来节目特别邀请了产官学界来讨论各项政策最新发展，也欢迎民众表达意见，让市民可以快速掌握基隆脉动。欢迎锁定每周三晚上9点基隆第4频道关心市政自会来。